感冒的时候，有没有人提醒您小心少吃甜食，以免生痰呢？我们特别请教了医生，不过医生认为其实不至于会真的生痰，但是如果你吃了太多糖分太高的东西，很可能会因为糖分残留在气管当中，让人误以为好像是有痰。医生表示要多喝水才能够解决问题。感冒的时候喉咙痒又有痰，真的很不舒服。如果这个时候又偷吃甜食，铁定会被爸爸妈妈骂，因为有人说糖分容易让喉咙生痰，其实没那么严重了。太甜了的浓度太高呢，那么我们没办法完全吞进去，就是会有一部分黏在咽喉，变成说有些黏黏的东西，感觉像是痰一样，会让你痰呢比较稠了，有时候会有这个问题存在的。像是小朋友看医生得喝的感冒糖浆，为了掩盖药的苦味，其实甜分甚至比一颗糖果还要高。但是如果觉得吃了喉咙不舒服，只要多喝水就能解决。而喉咙会生痰的原因在于人体气管里头的黏膜会为了排解吸入的脏空气，随时在气管生成分泌物，所以感冒想吃甜食不用太忌讳，多喝温开水保养喉咙绝对有益无害。这是18蒋元熙台北报道。